是一个带有自动导航的纸飞机，无论它飞到哪里，最终都会撞到广志的头上。事情还要从早上说起，小新和广志在庭院里玩纸飞机，广志叠的纸飞机飞得又高又快。再看小新的，还没开始就已经结束了。失落的小新只好向广志求助，没想到广志铁面无私，不但不教小新，还教育小新凡事都要靠自己。说完还嘲笑起他，这可激发了小新的斗志。小新来到小白这里，他觉得一个好的纸飞机一定要有设计图才行。说完就在地上画出飞机的形状，并用日历叠了一张纸飞机。随着倒计时的结束，小新用力把飞机扔了出去，纸飞机在空中转了一圈后，调转方向冲着小白就飞了过来。小白在院子里四处乱跑，最终躲回了笼子里。这时纸飞机调转方向，冲着广志的后脑勺就是一个暴击。可怜的小新又被广志教训一顿，既然家里容不下小新，那他只能去外面了。小新在草坪上观察风向，这时正南刚好路过，小新跟正南讲述在家的遭遇。恰巧正南的背包里有关于折纸的书，上面有各种纸飞机的折叠方法。小新立马行动起来，制作完成后，小新用力一扔，纸飞机在空中画出好几个圆圈，随后一直朝一个方向飞去。小新和正南在后面一路狂追，最终还是没能抓住纸飞机。另一边，广志在外面寻找小新，突然一架纸飞机再次袭击了广志，这正是小新叠的那个。看来今天的广志是老倒霉蛋了。那么你叠的纸飞机能飞多远呢？